欢迎来到魔术玩家，这是一个有趣的知识性的魔术频道。又到了我们这个开箱有奖征答送好礼，今天要开箱送的是这个红包，不错吧？袋，我讲太慢了，红包袋，红包袋，好，好啦，不是红包袋啦，笔，对吧？圆珠笔、铅笔。选一个吧，圆珠笔，圆珠笔，所以你不要铅笔，不要，确定不要吗？好吧，不要，那我们就丢掉了吧。不要啦，好，今天要送的就是这个铅笔，有看过这一招吗？变软的铅笔，有没有？够像了吧？有够像吧？变软的铅笔，这个很多玩魔术的人都会这一招，对不对？变软的铅笔。可是我要告诉你一件事，那个事实的真相，因为它本来就是软的铅笔，它是软铅笔呀，软铅笔，软的铅笔。不要小看这个铅笔哦。你要特地去买这个软铅笔还买不到哦，是真的可以写的，真的可以写的软铅笔。啊，那个红包呢？可以拿来变魔术。你看过那个酒瓶有没有？酒瓶呐，酒瓶，噔，就跟这个一模一样，原理都一模一样。可乐瓶也是啊，酒瓶、可乐瓶，那个不要。不要，我们就把它丢掉了啊！不，要把它塞进去了。不要，我们就把它丢掉。软铅笔，那一次就送两支。这个要来参加我们这个抽奖的，很简单，留言"魔术玩家"四个字，然后呢外加一句话，你对于魔术玩家的感想、心得、建议，什么都可以。鼓励的话也可以，头香呢，抢头香我们就送两只，抽奖呢也是送两只，但是呢，记得来参加抽奖要去按赞，按赞满15个，我们会再抽一本刘谦的书，刘谦的书，然后集满魔术玩家10张这个名片，还可以来换东西。太多了，可是好像已经有人集满10张了那尽快来换了那记得那个要把那个名片寄还给我，那我会在影片底下留言那个地址，不然我念一下好了啦。邮递区号814，高雄市仁武区承和一街38-2号，寄给我。我会在影片底下留言。那好了，因为我们小帮手实在太忙了，忙到没时间了，连教学都没时间了，好吧，先跳过啊。还有那个东西呢，要寄出去的时间可能会晚一点点，因为最近都在暑假上课魔术营。好，那就这样啊，记得邀约亲朋好友一起来参加我们的抽奖，我们的抽奖都是什么？免费的。答对，免费的，你放心啦，都免费的。好，就这样啊，再见。